北极翻沉的凉薄，随着风仿若不留痕而过，皆是借一滴笔墨，重写下你我甘苦与共和天地同游。血染土，宿命纠缠无解的因果，乱世中为相逢的缘由，并肩踏过了坎坷，重拾了离合，干戈寥落，明月照晨光。我愿执一枪肝胆，铁马战戈向云端，只为那一曲无憾，生死局不破不还，人言随心意斗转，山河尽处人不散，穿越狼烟再与你相伴。一派胡言，我就不认识你。你夫君是谁啊？我夫君是萧无暇。萧无暇，那是我这城不认的。你怎么会有白玉簪？你还装傻？我明明告诉过你，这是我亡夫萧无暇给我的。你亡夫？那他是谁？我怎么知道？满口胡言！李长老，我千里迢迢来投奔你，你答应我，只要我把白玉簪给你，你就替我夫君沉冤昭雪。你还找了一个大梁军官来保护我，你为何如今又要骗我？你住口！什么大梁军官？他就在那儿。是张之成！你竟真的勾结镇远军，我杀了你！张将军救我！给我杀！岳老兵！不用慌，快撤！快！我要去帮忙，公子有危险。你别添乱了，走！快去安全地方！快撤！侯爷，怎么回事？小心！那婢女为何跟魏章串通一气？张之成，你杀我族人无数，今日我要让你血债血偿！把小刺还给我！休想！小慈，我不是故意的。侯爷对姜慈的诸多照顾，姜慈感激不已，也会一生铭记侯爷的恩德。但裴府终不是我的归宿，侯爷请回吧。小慈，侯爷，此处不可再聊，我们先回去再说。走啊，侯爷！走啊，侯爷！你怎么样？
喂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孤星峰好难爬呀，等下次我做好了工具，再去采灵鹫花。明知道危险你还要来？那你明知受伤也还要来？都给我押走！爹，他们不会跑的。好，快点走。没想到江刺居然和魏昭联手，少说两句。裴炎，裴炎，张将军的死今日，你必须给本宫一个说法。月落群情激愤，张将军知难不退，晚辈也无法阻拦。照你这么说，是本宫的人错了。裴炎，你莫不是和月落人串通一气，害死张将军？鲁公，今日之变，我们侯爷也是始料未及，更是身负重伤。若卢公是来问罪的，还请等我们侯爷身体好些再说。你算个什么东西啊？这里有你说话的份吗？卢公，若非张将军执意干涉大典，以致暴露身份，岂会惹来杀身之祸？卢公非要将这顶帽子扣在晚辈头上，那晚辈可要跟卢公掰扯一番。张将军之死，晚辈十分惋惜，但我与张将军之死并无关联，还望卢公节哀。巧舌如簧，今日的账，日后我自会讨算。哼！侯爷，慢点。主公，您这是？你去多备些铂金，好好慰言一下张志成的家人。是，张志成不能白死，月落也太欺负人了，我必须给陛下一个交代。你骗得了别人，骗不过我。你和萧无暇早就联手了。哼，自作聪明。好，那我走。我离家出走，你也不拦着我。既然要走，为何非要等到我出来才走啊？老头，你不觉得你应该跟我解释一下吗？你联合个外人布下这么大一个局，把你儿子都算计进去。你毛毛躁躁，若是提前告诉了你，走漏了风声，就前功尽弃。好，既然在你眼里我这么烂泥扶不上墙，我不奉陪了。站住！你口口声声要当月落城主，要让族人过上安稳富足的生活，就这么放弃了？这城主的位置是那么好做的吗？爹，难道你不记得月落如今这步田地到底是拜谁所赐的了吗？当年之事，你甚至未有亲眼所见，又如何能言之凿凿说萧海田是罪人呢？那萧无暇呢？你如何确定他不会害我们？你想知道吗？想知道的话，
就跟我来。怎么样，伤口还疼吗？不疼。你脸上的伤呢？公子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平叔，放心吧。洪长老，来，快请。快走，走，走。往那边跑了，追！玉莲，玉莲，平叔，你怎么了？哪受伤了？没事。玉莲，你的伤怎么样了？没事的，你放心。我先送你回房间，来。你受苦了。没事。多年未见，只有书信往来，但只凭我一封求助信，你便从千里之外赶回，并亲身射箭。我知道，当年我没有救错人，我替月落谢谢你，受我一半。师叔，我这次回来是为了报师叔的恩情，与月落无关。啊，是我修书请他回来的。若非有他，又怎能抓住梨木这个奸细？到时月落沦为鲈鱼的棋子，定会生灵涂炭。梨木虽然暴露，但其党羽必须铲除，要彻底断了鲈鱼在城中的部署。这个你放心，我已经安排好了，不出数日，梨木及其党羽必能一网打尽。月落总算可以喘口气了。师叔，还有一事，我已经派人去通知季郎，让他与季长老联系，还请师叔可以帮忙转告一声。如此甚好，我先替他谢过了。相思，白玉簪给我。白玉簪，请师叔收下。无暇，你这是做什么？快起来！师叔心系月落，是月落的脊梁，是月落之福。白玉簪理应由师叔收下。哎呀，万万不可！若非奸细威胁到月落的存亡，我只想带着红洁平静的过日子。在这乱世之中，想平静的活下去，谈何容易？师叔，不如将命运掌握在自己的手里。白玉簪，请您收下。可这白玉簪，是你父亲给你留下的唯一遗物啊！我会在心中记挂父亲，无需以物托死。好吧，快起来。
过你要记住，我只是替你暂管，月落随时欢迎你回家。我志不在月落，难堪大人。我只想尽快查明当年的真相，为父亲沉冤昭雪。到了那时，马上就是寒衣节了，你许多年未在月落过节了，多待些时日吧。过了寒衣便是冬，冬季的第一天能在家里过，自然是福气。我们就留下来吧。好。你行不行啊？我跟你说的这个事，信我吧，我看过好多医书，没吃过猪肉，但也见过猪跑啊。不是，虽说我们现在需谨慎行事，但是不至于找不到一个大夫吧？你信我的，你接连受伤，肘部已经错位了，必须马上接回去。你接？那不然，让阿乐来。要不然我来吧。你是不信我还是怕疼啊？我当然不怕疼了，我连死都不怕的人。不怕死不代表不怕疼，就一下接回去就好了。我跟你说，我其实没什么大事，我能打套拳。你就好生待着吧。你们俩把他给我摁住。等等，江慈，现在这儿我最大，都听我的。就一下，就一下，疼，就一下，疼，就一下啊。不是江慈，江慈，真好了，江慈。哎呀，你好，我可坏了。我刚刚是不是打到你鼻子了？疼不疼？没事没事，你就好好歇着吧，不许瞎动啊！你还有内伤呢。也不等我，哎。公子，现在林木已经被抓，我在想，是否要把江慈在月落的消息放给叶氏？过完节吧。哎，公子，我刚刚不是说了吗？过完节吧。如今，这个张之成死在月落，我是担心那个鲈鱼会借此大做文章。我已经让义妃递了密信，道出鲈鱼安插暗桩一事，加深陛下对鲈鱼的猜忌。陛下应该不会迁怒于月落。那裴衍呢？账册还在我的手里，他不敢轻举妄动。我更担心这个姓裴的会缠着公子不放。眼下，光是对付鲈鱼，就够他焦头烂额了。我会抽身去凉州走一趟，以免日后落下话柄。都怪陛下，明明肯定了兵改，却不给侯爷能压制鲈鱼的实权。本来鲈鱼还能牵制魏昭，账册还能找回来，现在都被江慈给搅黄了。侯爷打算如何禀报陛下？不报。不报？鲈鱼为了不回庆康，必定会借张之成一事向月落发难，三郎不会袖手旁观。
他们在陛下面前互相攻讦，自会引起陛下的疑心。什么都不报，才是上策。只怕如此一来，陛下会认为侯爷消极怠工。静观其变，只要之后钓到的鱼够大，陛下便不会介意。三郎说，卢瑜暗中在月落安插探子，想把月落纳进囊中。月落早已归附我大梁，卢公此举实乃画蛇添足啊！可卢瑜说，其实是月落城有心谋反，还杀了他一员副将。这可跟魏指挥使说的大相径庭啊！三郎当然比卢瑜可信，只是想想三郎和卢瑜都是10几岁便跟着朕，都是一样的勇猛果敢。朕没看错卢瑜，他是一名骁勇善战的好将领，只是不够忠。三郎，魏指挥使乃魏妃的胞弟，自年少便跟着陛下，这些年可为陛下做了不少事啊。裴衍可有消息？尚无。他此时倒是不说话了，看来凉州的局势，他也难以言明啊。这是什么？哦，这是少尚书问本月给镇远军拨付军粮的折子。照常拨吧。是。寒衣节不都是祭祀烧献、祭奠先祖的吗？怎么在月落倒像是过年一样热闹？月落人天性豁达乐观，纵使缅怀逝者，也不愿苦苦啼啼。久而久之，寒衣节这日，反倒成了与亲朋好友团圆的节日。也许是想让在天有灵的先人看到自己过得尚好，让他们放心吧。哎呀，吴霞呀，你许多年没喝过家乡的好酒了，今天晚上咱们不醉不归。来，臭老头，还把不把我当儿子了？节都不和我一起过，还把我成亲用的梅子酒都给挖出来了。要不要这么偏心？哼，好，让我给你们加点料。你这，哎，家门不幸啊！
来，武侠，咱们来尝尝这个酒。哎，你家还挺大啊！你这里面药量根本就不够嘛！怎么可能？这里面都是面粉，你让人家给骗了。可恶！我看那个乞丐在街边乞讨可怜，我才买的，结果还被骗了1两银子。改天啊，我给你做一个，保证别人吃完辣的腿软。真的假的？真的，吃饭。这么厉害？哎，给奶奶加点菜去。我不吃了，先走了。哎，你去哪儿啊？家里可什么吃的都没有。我出去吃。现在大家都在一起过节，你出去吃，跟谁吃啊？洪大哥，你说你既然这么不喜欢他，那你就离他远点吧。可是这么大一桌子的菜都让他一个人吃了，多浪费啊！你说的对，我要让我娘看看我的气度不凡，才不做这种亲者痛仇者快的事。哎，你这么好的姑娘，怎么就想不通嫁给他了？那是权宜之计，你懂不懂？你是不是傻？你这么好的姑娘，不也得给他当手下吗？不是他们2个一唱一和，跟老夫妻似的，我哪分得清啊？嘴不会说话就好好吃饭。来，难得大家能够在一起团圆，愿先人在天之灵保佑族人能够安枕而卧，狗吠不惊，身体康健，活蹦乱跳，贫富如初，雨过天晴，武功精进，神采飞扬，骨肉至亲，永不分离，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，岁岁平安，人常相见。明年今日，举杯同饮。来，干！来，坐。好酒啊！再来一个啊！来，晚上你也晚上。你们月落都吃那么辣的吗？对啊，都吃酸辣口的。我也吃。来，给你来一个。来，吃点这个。谢谢。喜欢你就多吃点，吃点身体才能壮。啊，谢是谢，我没说错吧？恩公，你也吃点啊。好，好吃吗？好吃，特别好吃。这个特别好吃。我不吃你给我夹的。不是我，这是给你的，你吃，真的特好吃。尝一个。就尝一个。尝一个。好吃是吧？还有那个。这个吗？吃。干了，好酒啊！来，你尝尝这个。哦，好，我尝一尝。那个也不错啊。怎么样？我就说好吃吧。好吃。来，我还要去洗碗呢。夜里有机会。有好吃的好玩的吗？不难过了？我没难过。你先坐。来。我就是在想，我爹娘是不是也在天上看着我呢？哎呀，还是不在的好，说不准啊，他们现在正在什么地方开心的喝酒聊天，好好的过日子呢。抛下你，自己去过好日子，你不恨吗？我不恨啊，恨多累啊！
又费时又费力，我才不干这损人不利己的事儿。哎，我想去你说的集会。去集会的话可以啊，不过你要先在脸上画乌龟。画乌龟？骗鬼呢你！有怪莫怪，有怪莫怪，有怪莫怪，有怪莫怪。一些适龄的女子不愿为奴，便会自毁容貌，连集会都不敢参加。为了鼓励他们，月落人便会在脸上画青，这样在脸上画个图案，就可以遮住之前留下的疤痕。久而久之，就成了习俗。那你给我画吧。哦，我突然想起来，其他的图案也可以，不是非要画乌龟。你，别乱动啊，不然可真变乌龟了。画吧。这一位只愿随清风摇进入寒年，有梦共婵娟，一瞬已经年，仍并肩。情之所钟，日升月落，念念不忘你的轮廓，两心互照，长相厮守。画好了。好了。没脸帽，你这画的都能去外面开画清摊了。行了，快去找玉莲他们吧。你不许走，我也给你画一个。不用，我也不去。你戴上面具，没人能认出来你。我又不怕别人认出来。你别动啊，再动就给你画成大乌龟。算了，我还是在你面具上画吧。这么好看的一张脸，再让我给画花了。算你有自知之明。这一位只愿随清风摇进入寒年，有梦共婵娟，一瞬已经年，仍并肩。情之所钟，日升月落，念念不忘你的轮廓，两心互照，长相厮守，迢迢入水，爱恨悠悠。只愿君心天长地久，隐隐青山蓦然回首，良辰如昨，执子之手，相守光阴中，念念不休。我画好了，你猜猜我画的是什么？什么？凤凰。凤凰浴火重生是最好的寓意，能保佑你心想事成，得偿所愿。你管这个叫凤凰？好像是差了那么一点点。你这个叫只差了一点点。我觉得还行吧。那看来是没办法和你一起开画清摊了。那不然以后你来收钱，我来画。
真好看。看他们这么开心，多好啊！哎，走，我们也去。来，来呀！肩上的霜，弓上的弦，怕人牵绊。北去的风，南归的雁，谁能再见？遥遥看山远，落红一片，竟然似水流年。当世道寻常，却空留此生茫茫。依稀旧时光，倾诉一晌。当世道寻常，大雨风中蓦然回望，依稀旧模样，心在何方？当世道寻常，再回首，似梦一场。好玩吗？真好玩。相望，不负时光。当世道寻常，转瞬间长尽沧桑。愿千岁无常，盘旋无恙。真好看。玉莲，嗯，我从未见过像你这般让人过目难忘的女子。我玉莲，玉莲，哎，我错了，我别跟着我，我没有分寸，我没跟着你，哎，玉莲。有姑娘主动表白了！什么意思啊？簪花是向心仪的人表明心意用的。不是，这变化这么快吗？我认得这女子，她不是萧无暇的妻子吗？萧无暇的妻子。他怎么在这儿？是他，萧无暇的妻子。过来干什么？他是萧家的人。是啊。别在这儿待着。不许在这儿待着。是啊。你又是什么人？我谁是？走，离开我们这儿。我是萧无暇。萧无暇，他不是死了吗？对啊，萧无暇不是已经死了吗？对，他不是已经死了吗？我没有死，他说的一切都是为了保护我，所以有什么事情尽管冲我来。你走，滚出去！快点走，赶紧走！谁不欢迎你？滚！别再来了！
你怎么样？没事吧？你知道这个地方为什么叫月落吗？这里的人都相信，他们离月亮最近，可以获得月亮的庇佑。我爹也曾许下过誓言，要让月落的每一位族人都过上幸福、平安、快乐的日子，但终究事与愿违。你不是正在实现吗？肯定会如你所愿的。你刚刚吹的歌叫《月落谣》，月落人人都会，无论是开心的时候、难过的时候、危险的时候，他们都会唱。那你教我唱吧。下的地方就一定是家的方向，月光光，月朗朗，人儿像婴儿唱，月色没有声响，在心里叮当，月色没有声响，在心里叮当。悠悠残阳四海眷恋，月已阑珊。街上的双弓长的线，把人牵绊。北去的风，南归的雁，谁能再见？遥遥看山远，落红一片，欣然似水流年。当世道寻常，却空留此生茫茫。依稀旧时光，细诉离殇。当世道寻常，大雨风中蓦然回望，依稀旧模样，心在何方？当世道寻常，再回首似梦一场，相约相望，不负时光。当时
尽沧桑，愿千岁无常，盼却无恙。